同学们，上次课我们了解了什么是国际收支。这节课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国际收支平衡表的标准构成，即将一国在一定时期内发生的国际经济交易进行分类汇总后的结果。这是一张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国际收支平衡表的标准构成表。可以看出，国际收支平衡表由经常账户、资本账户和金融账户三大账户构成。国际收支平衡表的第一大账户是经常账户，经常账户通常以 CA 来表示，它反映的是一国与他国之间实际资源的转移及其相应的收入流。比如说，经常账户下的货物项目是记录商品进出口的，商品出口获得收入，使得收入增加，而进口商品对外进行支付，使得收入减少，因此与一国国民收入账户联系密切。经常账户又由货物和服务、初次收入和二次收入三个项目构成，各个项目都按借方总额和贷方总额记录。我们首先来看货物与服务。货物与服务项目记录的是货物与服务在一国居民与非居民之间的交易及贸易往来。货物是整个经常账户和国际收支平衡表中最重要的项目，它记录一国商品的进出口，又称有形贸易。服务记录的是服务的输入与输出，即本国利用外国的服务数额和外国利用本国的服务数额，又称无形贸易。服务包括的项目很多，如加工服务、维护与维修服务、运输、旅行、建设、保险和养老金服务、金融服务等。举个例子，现在大家经常出国旅游，就是本国利用外国提供的旅游服务，是服务的输入，记录在服务项下的旅行服务项目。相反，外国朋友到中国旅游，就是本国对外国提供的旅游服务，是服务的输出，同样记录在服务项下的旅游服务项目。初次收入，初次收入记录的是机构单位因其对生产过程所做的贡献，或者向其他机构单位提供金融资产或者出租自然资源而获得的回报，主要包括雇员报酬和投资收益两大类。雇员报酬表示个人在与企业的雇佣关系中因其对生产过程的劳务投入而获得的酬金回报，比如说早出晚归的边境工人和农闲时节出外打工的季节工人获得雇主提供的各种报酬。投资收益是提供金融资产所获得的回报，包括股息和准公司收益提取、再投资收益和利息等等。比如说某国国内的证券公司低价购买了纽约证券交易所上市的股票，高价抛售后获利就是投资收益。大家这里特别要注意的是，资本流动即投资本身是记录在下面的金融账户中，而投资所获得的收益记录在初次收入项下。二次收入主要记录居民与非居民之间的经常转移，我们一般把转移分为经常转移和资本转移。经常转移记录在经常账户项下，而资本转移记录在资本账户项下。经常转移是资本转移之外的转移，因此要首先了解什么是资本转移，才能知道什么是经常转移。资本转移主要是涉及固定资产所有权的转移，以及与其相联系的资金的转移。比如说我国2008年发生汶川大地震后，
国际社会援助的是机械设备或者医疗器械以及配套的资金，则为资本转移。而如果援助的是衣物、食品、帐篷等等，则为经常转移。再比如说，国内某居民收到美国的亲戚朋友飞来的费款，也属于经常转移。国际收支平衡表的第二大账户是资本账户，资本账户记录的是居民与非居民之间非生产非金融性资产的交易以及资本转移。资本转移我们前面已经介绍过了，这里我们特别讲一下非生产非金融性资产的交易。非生产非金融性资产包括自然资源，比如土地、矿产权、林业权、水资源等等，契约、租约或者许可，营销资产，如品牌、报刊名称、商标、标志或者域名等等。比如说，向使馆出售土地，国内企业将其商标出售给某国外企业等等，都属于非生产性非金融资产的交易。国际收支平衡表的第三大账户是金融账户。金融账户主要记录发生于居民与非居民之间的金融资产与负债交易，反映的是资本的流入或者流出。按照资产与负债的性质和功能，可以划分为直接投资、证券投资、金融衍生工具和雇员认股权、其他投资、储备资产五个子账户。这里大家特别需要注意的是，与经常账户和资本账户按总额记录不同，金融账户采取净额记录。比如说，金融账户项下的直接投资记录的分别是本国对外国的直接投资和外国对本国的直接投资。本国对外国的直接投资是本国的金融资产，投出去表明本国金融资产增加。直接投资也有由于种种原因撤回的，撤回来表明本国金融资产减少。投出去减去撤回来的差额及净额，才记录在直接投资项下的金融资产净获得一方。直接投资，金融账户的第一个子账户是直接投资。直接投资是跨境投资的一种，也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 FDI， 是指一个经济体的居民直接投资者通过投资对另一经济体的居民企业及直接投资企业实施了管理上的控制或者重要影响。所谓管理上的控制，是指直接投资者对国外的直接投资企业持有 50% 以上的表决权，而重要影响是指持有 10% 至 50% 以上的表决权。因此，只有是持有 10% 以上表决权才能被认为是直接投资。直接投资可以采取在国外直接建立分支机构的形式，例如三一重工在德国甘登堡建立研发基地，也可以采取购买国外企业一定比例以上的股票，或者直接投资收益再投资的形式，例如中联重科收购意大利的纳多勒公司。这里大家特别需要注意的是，通过在证券市场购买股票方式进行的直接投资，其购买股票的比例一定要超过 10% 才算是直接投资，否则只能算是下面要讲的证券投资。证券投资，金融账户的第二个子账户是证券投资。证券投资指的是有关债务和股本证券的跨境交易。证券投资者主要关心的不是所投资企业的长期前景，而是证券的可流通性，他们经常随着前景的变化转移他们的资本。金融账户的第三个子账户
是金融衍生工具和雇员认股权。金融衍生工具如大家所熟知的期货、期权、互换等等，雇员认股权是在既定日期创建的，属于雇员可以在约定时期内以约定的价格购买一定数量雇主股票的权利。雇员认股权作为一种报酬形式，是向公司雇员提供的一种购买公司股权的期权。举个例子，例如某美国上市公司在中国设立子公司，美国总公司为吉利中国子公司管理层而授予其认股权。对于中国企业的管理层来说，一方面他们可以获得报酬的收入，另一方面雇员认股权这样一种对外金融资产也增加了。如果未来美国总公司股票价格上涨了，则认股权持有人可以以约定的较低价格购进总公司的股票，从而获得超额收益，以达到吉利的目的。金融账户的第四个子账户是其他投资。其他投资为剩余类别，是指没有列入直接投资、证券投资、金融衍生工具与雇员认股权以及储备资产的投寸和交易，包括其他股权、货币或存款、贷款、保险、养老金和标准化担保计划、贸易信贷、其他应收和应付款以及特别提款权的分配七项内容。其他股权是指非证券形式的股权，包括对准公司的股权。比如说中国银行总行在纽约设立的分行并没有独立的法人地位，就是所谓准公司。中国银行总行对纽约分行的出资并非采取股权的形式，而是为其提供营运资金，因而是非证券形式的股权，从而纳入其他股权项下计入。还包括拥有不动产或其他自然资源的名义单位，比如说你在澳大利亚购买的房产或者牧场，也是记录在其他股权。对国际组织，比如说国际清算银行或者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所有股权形式，都不是采取股份形式，因而也被列为其他股权。保险、养老金和标准化担保计划代表了保险人、养老基金或者标准化担保发行者的负债，以及保单持有人或者受益人的对应资产。如果你购买了美国某保险公司发行的养老计划，则我们对外金融资产增加了，而相应的美国的对外金融负债也增加了。特别提款权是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在1969年创建的一项储备资产，我们将在第四讲国际储备当中会对其进行详细的讲解。在这里主要对其在国际收支平衡表中的记录进行讲解。这里分配的特别提款权作为接受国产生的一项负债予以记录，而持有的特别提款权作为一项资产记录，以保持平衡表中的平衡。金融账户的第五个子账户是储备资产。这个账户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账户，特别是对于实行固定费率安排的国家来说，因此很多国家将储备资产单列出来，作为一个与经常账户、资本账户和金融账户平行的储备账户。储备资产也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国际储备或者官方储备，是一国货币当局持有的备用于弥补国际收支赤字、干预外汇市场、维持汇率稳定的国际间可以接受的资产，主要包括货币黄金、特别提款权、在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储备图称以及其他储备资产。因为第四讲我们会对储备资产进行详细的讲解，因此我们在这里只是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大家需要特别注意的是，
就是大家所熟知的外汇储备。这种储备资产并没有在储备资产中单列出来作为其中的一项，这是因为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出版的国际收支手册第六版将外汇储备按照其存在的形式来划分，纳入其他储备资产项目下了。也就是说，一国货币当局持有的外汇储备会以各种金融工具的形式存在，比如说以货币或存款的形式持有，或者购买外国的股票、债券等以证券的形式持有。因此，在储备资产项下的其他储备资产项下并没有外汇储备这一项，而是直接以其他各种金融工具的形式来列示。四、误差与遗漏净额。国际收支平衡表还有一个特殊项目，就是误差与遗漏净额。这个项目我们留在后面讲解了国际经济交易的记录原理以后再来学习。通过本节课的学习，我们知道了国际收支平衡表记录的经济交易可以划分为经常账户、资本账户和金融账户的交易三大类。下节课我们将学习一国国际收支与国际投资图寸之间的关系。谢谢。